2024西班牙最新丧尸剧《冥河》惊悚来袭，莱丹从河边醒来，发现自己的手掌被射出了一个洞，可他竟感觉不到丝毫疼痛。通过镜子发现自己的胸膛处还有一个弹孔，去医院检查，竟被告知自己已经死亡，硬是要深入检查一下。莱丹却因为太过恐慌，直接闯出了医院。原来就在昨晚，明哥牵的狗在河边散步，看到不远处有个人在行凶。作为警察，他无法坐视不管，他刚偷渡枪猎民身份，被寻龙者转身就跑。明哥追过去，发现受害者已经死亡。明哥且人肌肉朝着凶手的方向追去，凶手见无处可逃，并脱了灯打后和明哥对射起来。明哥趁机靠近灯打，却被凶手招后打倒，紧接着一枪将他打死，就被凶手丢进了海水中。然而第二天，他浑身湿漉漉的从岸边醒来时，只得发现自己的手掌被射出了一个洞，他竟然没死。清空被钉的明和掏出了口袋中的巨款后，想起了和走私犯的交易，于是明和来到线人的地盘，将兴奋转交给了线人。明哥顺便收拾了一下自己，却通过镜子发现自己的胸膛处还有一个弹孔。明和扒开衣服查看，子弹正中心脏，看见翁收错了，来到了医院求助。父亲的老朋友主动帮明和检查身体，看到他身上的2处弹孔，医生不惧劲地帮明和做了心电图，却发现根本检测不到心跳。医生提议要深度检查一下，明哥却因为太过恐慌，接着闯出了医院。回楼加重后，爱犬戒备地对着明和叫了起来，仿佛已经不认识他了。明和自然顾不上狗子的变化，他连忙脱光衣服，亲手用镊子取出了身体中残留的子弹壳。明哥将身体的伤口包扎好，看着弹孔发呆时，上司在留言机中催促着他来上班。明和来到了码头后，将自己所有的惊魂遭遇讲了出来。昨天晚上，明和和走私外秘密交易后，便发现了一个面具人绞杀了一名男性。明哥想要阻止行凶，却被面具人反杀，随后明和便被对方丢进了海底。山道去问他的手枪在哪里，明和猜测是被凶手丢进了海里。同着小龟却一脸不可置信，逼定明和是个酒闷子，会嘴人妻子就因此和他离婚。因此小龟下意识地认为明哥是喝大了还没醒酒。明和别的质疑，只得一言不发地走开了。他发现栅栏处有个缺口，连忙将从自己身上取出了弹壳放了进去，伤的将弹壳取出送去了检测。无事可做的明和主动将孩子接回了家。离婚后的妻子容光焕发，特意换了新发型。面对饥肠辘辘的明和，气得只得认命的去做饭。夜班走私犯正在秘密行动着，煞子和小黑监视起了他们的一举一动。此时明和正在餐桌上如同一个野兽般大快朵颐，家人们都惊呆了。突然他竟然吐在了餐桌上，看着大家异常的眼神，明哥也有些不好意思。走私犯将船当中的偷渡者放出来后，就遭遇了警察的包围。意外明和独自睡在沙发上时，小女儿找到撒娇求抱抱。明和温柔地拥抱了女儿，然而腹中的饥饿感令他瞬间丧失了理智，将女儿越抱越紧。当明和理智回笼时，连忙放开了女儿，打发到回房间睡觉。随后明和给医生打去了求助电话。此时小黑清点偷渡客时，发现一个脚人有伤的男孩躲在角落中，他耐心地劝说了男孩，说将他送去了治疗。此时明和来到了医生家中，医生以为之前不顾明和感受了举动感到抱歉，他认为明和是医学奇迹，没有生命体征，却仍旧正常生活着。为此医生提出了备血方案，那就是他来研究明和，连他一同来到了地下研究所中。可怜明和并不愿意当小白鼠，于是他果断拒绝了。此时谢诊突然打来电话，明和赶去的路上便听到了广播中走私人口被查的新闻。明和来到线人的地盘，发现他因为吸嗨的神志不清时，连忙给谢诊灌了几口水。此时走私犯突然出现，受不了明和的假消息，明和已明预料到上司的突袭，为了推卸责任，能够怪得起对方走私人口，3度的走私犯拖了明和腰子一刀，不料后劲太大，意外激发了明和的丧尸血统，只令明和面目狰狞地控制住了走私犯，直接大口地撕咬掉他的一块肉。走私犯吓得连忙跑路了。明和贪婪地吞咽下人肉后，便有些不可置信地呆坐在地上。此类清醒过来的线人有些搞不懂状况。走私犯来到了酒吧，用了杯威士忌压压惊，所被拿的酒保提供了药箱去处理自己的伤口。然而走私犯一出门就发现自己被酒保卖了。走私犯不停地恳求的老大，摔得被乱刀捅死后，丢到了路边的垃圾堆上。此时明和来到了河边冷静，触发着自己的手掌异常瘙痒。明哥打开纱布后，发现伤口今天痊愈了。他突然意识到了身体的特异之处，为此感到非常开心。明哥决定改过自新，重那个妻子和好，而妻子却拒绝了。雷罗斯里已经有人了，这些老婆孩子人和头的愿望算是彻底落空了。与此同时，一个男人吃完降压药睡着后，面具人竟然潜了进来，并将摄像头放在了隐蔽处。面具人做完这一切后，回到了自己的车中。而当他揭开面具后，神秘身份已被揭晓，他竟然是个明和密切联系的医生。男人每天都睡在冰箱里，临前不久他胸口中弹，虽然没死，但没得心跳，身体还得腐烂发臭。为了不让家人发现，他只得每晚偷偷睡在冰箱里。这天明和在洗澡时突然发现腐烂程度在增加，胸捂出了洞里还爬出了一头蛆虫。明和见状连忙求助了医生，在检查时他只觉得腹中非常饥饿，有一种想啃吃医生的冲动。好在明和及时恢复了理智，医生为明和抽了血后，又取了伤口处的组织作为样本，准备储存下来深入研究。为了防止明和的伤口继续恶化，医生套出了殡葬馆同款防腐液。此时明和只觉得离谱，突然他想起不久前家人和上司都在嫌弃自己的体味，于是明和询问了医生，医生以委婉的建议明和使用一些香水遮掩。此时他才意识到自己已经失去了嗅觉，
一阵发电，冥河虽然没有了生命体征，但他的大脑还在运转，然而细胞却是有限的，一旦细胞死亡，大脑就会将非必要的功能一一淘汰，冥河也会因此四肢失去行动力，失去感官功能，直到能量完全耗尽，他的意识也会消失。冥河这才意识到自己快死了。由于他的情况特殊，医生已报断言冥河还能活多久，于是他建议冥河接触研究，但再次被拒绝了。冥河走后不久，医生来到了实验室的隐蔽处，看着抛在福尔马林里边的尸体，却被他作为实验对象。一旁摆放的橙色运动鞋也表明了尸体的身份，这对冥河被枪杀时撞击的尸体。然而由于查不此人，伤斗对冥河的指控还存在疑虑，直到他供出了一个走私犯的消息，伤斗才再次重视了冥河的说辞。此时冥河来到了父亲的医院楼下，他特意喷洒了大量的香水，然而冥河只觉得饥饿难忍，见能不久前追动前妻发起了他的恋爱对象，冥河一时间不知该怎么面对妻子，于是他躲到了线人的地盘，释发的内心的委屈。此时冥河的儿子卷毛成功吸引了大姐头的注意，对方给他化了浓妆遮掩了痘印。晚上冥河回到家中后，发现前妻在和恋爱对象热聊，冥河趁他不注意查看起了手机号，却发现非常眼熟。突然打扮妖艳的卷毛推门回来，冥河连忙将妻子的手机藏进了衣服中。饭桌上，冥河推开的食物示意自己并不饿，然而肚子却不争气的响了。卷毛因为妹妹的刁感也气愤地离开了饭桌。前妻见状遮开的女儿决定和冥河好好谈谈，他只得请冥河不去探望患癌的父亲。冥河却表着自己过去了，却在拐角处停了下来。前妻又起心虚，于是便不得质问。冥该将挽回，并念前妻和自己重新和好，然而前妻却拒绝了。意外，冥河来到了父亲病房，他只留下了一句“你想死，而我想活下来”，便不动声色地离开了。苏电大喊的冥河的名字，护士连忙赶了过来，以为他只得做了噩梦。意外，冥河发现自己愈合的手掌处再次出现了之前的弹孔痕迹，而且已经腐烂了。冥河为了不寻逗家人，便来到了车库休息。然而他看到了一旁的冰柜，突然想到了医生的建议，多接触冷的东西，于是便决定躲到了衣柜里面休息。第二天家人们陆续离开后，冥河这才从冰柜中爬了出来。他确认家人离开后，便落寞地往回走。此时胡子哥抡起锤头，便准备偷袭冥河，不料却意外激活了他的丧尸本能。冥河将车库门关上，凡见胡子哥撕咬了起来。在冥河恢复理智时，四楼突被胡子哥的鲜血染红，冥河惊慌地对着胡子哥做起了心脏复苏，然而对方却毫无反应。冷静下来的冥河决定回生命计，他快速地掏出大号拉气大，将胡子哥的躯干和残肢装了起来，接着将地板和车上的水迹则得清洗干净后，接着便用凉水冲抵掉身上的血液，并清洗了自己的衣服。做完这一切后，冥河将包裹好的胡子哥放在了后备箱中，准备开车去抛尸时，却不料小辉找上门来，邀请了冥河一同跟踪锁色犯的妻子，试图找出新线索。两人在观察时，小鬼指出了冥河和锁色犯的勾结，使得他有些哑口无言。与此同时，卷毛跟随了大姐头翘课，来到了收柜青年聚集地，两人一吻定情。冥河跟踪走色犯的妻子，发现他跟一个可疑人员走得很近，于是冥河给跟踪这名可疑人员前接此时被冥河的父亲端来的食物，却被对方告知昨天冥河来过了，还说了一些莫名其妙的话。前妻连忙用医院的电话给冥河留言，此时冥河拿出前妻的手机，打给了昨天他的爱美对象，却发现这了同着小黑。被偷接的冥河只觉得无比烦躁，后备箱中的胡子哥却在此时弄出了动静，很显然他被感染了，成为了和冥河一样的存在。冥河连忙用车内小型灭火器将胡子哥砸晕后关上了后备箱。小鬼在此时已走了过来，他刚坐上车就准备给冥河的前妻解释自己刚刚获得电话的原因，却发现手机提示音响了起来，这在后备箱再次发出响动。小鬼质问冥河车上的声音，冥河借口说后备箱有零件掉了，让小龟去看看。然而在小龟走到车后面，冥河便开车扬声而去。小龟死得一头雾水，直到冥河的前妻找上门来，靠着他手机丢了，小龟这才意识到冥河发现了两人的秘密。冥河听着前妻的留言，只觉得充满了无力感。前妻表着自己今天不回家了，希望冥河照顾一下孩子们，他自然是无暇顾及。熊猫此时为了加入大姐头的圈子，看着他们开始入职行窃，冥河带着胡子哥来到了他的老巢，得的是命具类让胡子哥绑架自己后，冥河决定将计就计，按照胡子哥的指示给面具人发的邮件。然一生发邮件时，却仅是用摄像头窥视了胡子哥的房间，果然发现了猫腻。冥河也很快发现了这个摄像头，他意识到计划落空后非常的愤怒，此时已不知该如何安置胡子哥，于是冥河找到了医生，他神能自己吃了人肉后恢复了嗅觉，索贝将胡子哥作为实验对象交给了医生。此的无人在意的角落被冥河跟踪的可疑人员刚阻挡车就被一股怪力拽了出来，紧接着并发出了似有皮肉的声音，很显然他不幸成为的第五。看食的胡子哥血肉的冥河从冰柜中苏醒过来，他发现自己胸膛上溃烂的弹孔今天彻底痊愈了。他跟踪了前杰和小黑，见证了两人的甜蜜恋情，只觉得心猪刀绞，便来到了谢诊那里求安慰。医生这研究了胡子哥，他突然食欲大增，医生凑近去查看时，却被他吐了一身，这个把医生恶心坏了。他连忙跑到了楼上更换衣服。他带女儿米娅趁机来到了地下室查看，被胡子哥哄骗着递过去了钥匙，却差点被他咬到。好在医生急得出血，明哥坐在了小黑车中，面对自己的情敌，他忍不住阴阳怪气。小黑也不再隐瞒，最终两人还得一同出警，却动起了可疑人员。
却发现了发生在附近的血案，只见地上的鲜血却不见尸骨。当天晚上，第二个衰的出现，月莲洗车时遭遇了袭击，等车的洗完时，他已经不见踪影。因为儿子久莫逃学，明哥和前妻一同来到了学校，虽然幼小挽回，月莲却突然因为孩子教育的问题大吵了一架，闹得不欢而散。明哥很快接到了上司的电话，来到了洗车杀人案的案发地点。然上司却说起了子弹的事情，经过弹道测试，子弹根本不应该出现在炸人的位置，混裂子弹里属于一把未登记的枪。云的上司回忆明和撒谎，随着2个受害者的尸体被凶凶的凶手放在一起后焚烧了。心情郁闷的明和找到了医生，细问起他对胡子哥的研究进度。随着胡子哥饥饿难耐，方孔的小吃人，浅村的理智令他怀疑起了一切书海的快乐时光。如今胡子哥却没令自己沦为饿肚子丧尸的逼惨命运。搜明和接受了医生的抽取化验，见识过了胡子哥的疯狂后，医生也开始担心起明和攻击自己。明和赛胆保证自己还有理智后，便离开的地下室。前就为了防止儿子卷毛逃课，直接给他送到了学校门口。明和小黑这边将走私犯阿布的妻子玛丽抢到的橘子里门问话，他一个人带着孩子们生活艰难。得知阿布锒铛入狱后，玛丽必以情报为条件，想要换取丈夫的自由。玛丽猜测今晚走私犯们会有所行动，小薇和明和特意来到码头蹲点，却一无所获。世界上狡猾的走私犯们安排的偷渡客走入水路，基地船上就任一出头。明和再次感到了饥饿，他的身体在这出现腐烂的迹象，恐慌的明和连忙用防腐油擦遍了全身，想要严管自己身体腐烂的速度。明哥逮住的活蹦乱跳的老鼠直接伤啃了起来，出发点没一会儿便呕吐了出来。与此同时，胡子哥因为过度饥饿变得非常虚弱。为了维持胡子哥生命，议长赵来到了一个患者的家中，将独居的老太太绑走，准备作为食物喂给胡子哥，却被到明哥在此时找上门来。为了不让对方起疑心，议长赵将昏迷的老太太锁在了车中，和明和一同去查看了胡子哥的情况，却被到胡子哥说了一眼后就彻底死亡了。此时小黑跟踪走私犯留下的线索，追到了一处建筑内，出发地一个男人倒在血泊中，腹部还被掏出了一个洞，有肠子流了出来。雄伟警惕的环顾四周时，却遭到了袭击。但明和来到了此地后，发现小黑倒在了地上，刚准备叫醒他，灯具被突然出现的男人打开。明哥转头发现是老熟人吉诺，对方刚享誉过大三，甚至还没来得及擦嘴边的鲜血，他已经猜出了明和和自己一样需要啃吃人兽存活。于是吉诺提出和明和联手，一同走私人口，并在其中寻找食物。明和只需要记住提供情报就行。为了表达诚意，吉诺将情敌小黑交给了明和处置。弟弟明和已经饥饿许久，他面目狰狞的想要啃着小黑时，吉诺却在挖苦明和，一旦变黑就彻底回不去了。仅存的理智让明和突然袭击了吉诺，他强过僵尸亮对方的3级头。吉诺见明和不愿与自己同流合污，便只能狼狈的离开了。